5分钟读书。今天我们来读美国焦虑问题治疗专家塔马·琼斯基的《让孩子远离焦虑》。你有没有发现，现在的孩子好像越来越容易焦虑了？怕黑、怕分离、怕考试、怕社交。你越是安慰别怕没事，孩子反而越紧张。难道真是孩子太脆弱了吗？这本书的作者是有着超过30年临床经验的儿童心理学大师，他提出了一个颠覆性的观点：孩子的焦虑不是性格缺陷，而是一种可以管理的情绪习惯。大多数家长的安慰方式，其实是在无意中给焦虑喂食，让它越长越大。这本书最大的价值，就是他把专业的心理学方法变成了父母能听懂、能实操的沟通工具箱。他不责怪父母，也不标签化孩子，而是教我们如何成为孩子的情绪教练。下面，我们就一起翻开这本书。第一部分，识别焦虑的语言与4大陷阱。我们先来做个小观察。当孩子说：“妈妈，我明天不想去上学时”，他真正的意思是什么？是讨厌学习吗？很可能不是。他真正在表达的可能是：我担心被提问答不出来，我怕和那个同学相处。焦虑的孩子用的是一种担心的语言。书中指出，家长最容易掉进的第一个陷阱就是安慰上瘾。孩子一害怕，我们就立刻给解决方案反复保证，怪兽不存在，考不好也没关系。但这种过度安慰传递了一个隐形信息：这件事确实很可怕，需要我一直帮你确认。这反而加固了孩子的恐惧。第二个陷阱是逃避强化。孩子怕狗，我们就绕路走；孩子怕演讲，我们就帮他请假。短期内孩子放松了，但长期看，我们剥夺了他学习应对恐惧的机会。大脑会记住逃避等于安全，焦虑的领地就更大了。第三个陷阱是灾难化提问：要是怎么办？这是焦虑最爱的台词。孩子的小脑袋会编出无数恐怖剧本，如果我们也跟着一起纠结，万一真的，就等于认可了他脑海里的灾难片是可能发生的。第4个陷阱是焦虑的家族传染。父母自身如果是容易担忧的性格，总把小心点，别摔着挂在嘴边，家庭氛围就会处于一种高警觉状态。孩子会像海绵一样吸收这种看待世界的方式。原来世界是危险的，我需要一直担心。书中有句话一针见血：父母的目标不是消除焦虑，而是当焦虑出现时，让孩子有能力管理它。我们要做的不是帮孩子把世界里的石头都搬走，而是教会他如何系好鞋带，稳稳地走过去。第二部分，核心工具：恐惧温度计与阶梯暴露法。那具体怎么做呢？书中给出了一个超好用的核心工具，叫恐惧温度计。让孩子给他的害怕程度打分，0分是完全不害怕，100分是怕到受不了。比如怕黑可能是80分，怕和邻居打招呼可能是40分。这个动作本身就能把模糊的巨大的恐惧变成一个可以测量的具体的东西。孩子会明白，恐惧是有程度的，它不是全有或全无。接下来就是用阶梯暴露法，一步步降低恐惧温度。比如孩子怕狗，恐惧温度90分，第一步10分，一起看可爱的狗图片或动画片。第二步30分，隔着很远的距离观察一只安静的拴着绳子的真狗。第3步50分，在家长陪伴下距离近一些。第4步70分，尝试在鼓励下轻轻摸一下熟悉的温顺的狗狗。每一步都要等到孩子在这个阶段的焦虑温度显著下降后再进行下一步。关键不是别怕，而是你可以带着一点害怕去做这件事。每完成一小步都要给予具体的肯定。你刚才虽然有点紧张，但还是坚持看完了狗狗的视频，这很有勇气。第3部分，改变对话。从安抚者到教练，我们的语言模式需要彻底转变。书中提供了黄金话术模板：共情而非否定。不要说这有什么好怕的，要说看得出来你现在有点担心，能和我说说你具体担心会发生什么吗？给焦虑命名，并邀请具体化赋能而非包办。不要说别想了，我来帮你弄。要说你觉得我们可以想个什么小办法让你感觉好一点，把我们和想办法的主动权给孩子。回顾成功经验，记得你上次也很紧张，但最后是怎么做到的呢？唤醒孩子的内在力量，正常化焦虑。每个人在面对新事物时都会有点紧张，这很正常，这种感觉会来的，也会走的。
把焦虑去妖魔化。第4部分，目标不是零焦虑，而是有弹性的孩子。书的最后提醒我们，终极目标不是创造一个永不焦虑的真空孩子，而是培养一个心理弹性强大的孩子。有弹性的孩子也会焦虑，但他知道这种感觉不舒服，但不会伤害我，我能忍受它，并且我能想办法应对。有弹性的孩子会把挑战看作是需要爬的阶梯，而不是一堵要撞的墙。作者在结尾写道，童年焦虑不是一段需要尽快驶出的黑暗隧道，而是一片需要学习导航的天气。父母的工作是教会孩子辨认各种云彩，并相信自己能在雨中行走。好了，这本书的核心内容就分享到这里。让孩子远离焦虑之所以经典，是因为它没有提供速效药，而是给了我们一张地图和一套航海工具。它让我们理解，孩子的情绪问题不是需要纠正的错误，而是需要解读的信号。当我们自己先稳住，